教授，孩子该吃饭了。好，谢谢，你先放这吧。哎，好。晶晶，晶晶，晶晶，咱们该吃饭了。谢阿姨呢？哦，我叫她回家拿一样东西，一会儿她就回来了。哦，是什么呀？待会儿你就知道了。哦，看看今天吃什么了。哎呦，真乖。得了重病，整天在医院闷闷不乐。不管我一会儿唱得好还是不好，我希望大家能够帮我一个忙，好吗？在这块布上帮我写上三个字：你能行。我希望凑足了999个祝福送给他，希望他能够早日康复。我在这儿谢谢大家了。我给大家带来一首《从头再来》，我想把这首歌送给我过世的父亲，还有我的姐姐姐夫，他们都是老北方厂的工人，我希望他们永远健康，永远的坚强，幸福。多亏了人小媳妇崔教授了。丽华，我进来了啊！哎呀妈呀，这是跟谁生这么大？你坐下，一会儿盆菜漏了。惹你生这么大气啊？全金啊！哎，这个方子指定要卖是吧？妈，给锦锦治病要紧。对呀，那你要卖给隔壁那个姓孟的也是真的啦。小孟，叛徒。你说我咋养个这叛徒玩意儿？我跟你说，我得有枪，我一枪都把你突突的。爸，突突了两枪。哎，你干啥？爹，你还跟人说啥了？我跟你说，你说啥你给我一个字都不能错，给我完完整整说一遍，把皮给我放完。黑子婶婶问我锦锦的病。然后我说，舅舅打算卖房给锦锦治病。他问我卖给谁，我说卖给我爸。过来，滚出去！你干啥？滚出去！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这孩子他懂。
懂啥呀懂？走，饼，不理他，睡觉去。我计划了多长时间？啊，我为这家付出了多少？有谁想过我的心？我的妈呀！计划全乱了。说吧，有这么回事吗？妈，我刚才不是都跟你说？你也不清。我刚才不是都跟你说了吗？小妹儿确实是找过我，但是真的没有往心里去。要不我怎么都没跟钱进说呢？那好，那就算你们还有点头脑，是不是？那这房子指定要卖了，是不是？那行，我买。不是，妈，你到底啥意思？坐，你坐一坐。你到底啥意思呀？你说我给你们钱，你们不要，非要卖房子。那既然要卖房子，那不正好吗？那只是我们有这么个想法，你这想法就是不对的。那个房子说啥也不能卖，更不能卖给那个隔壁的姓孟的，知道吗？你说国强结婚要房子吗？你们三口你说在这住是不是也得要房子？我跟你讲，既然你们要卖就卖给我，咱说啥也不能卖给他。卖给我吧，我死了以后这房子是你们的。你说要卖给隔壁那姓孟的，那就没你们的份了，你这不糊涂吗？行了，这事就这么定了啊！你说你们没有远见，我老太太要再没有远见，咱们都得睡在大马路上。妈，谁脚这么臭？臭吗？你别看你的，我的。没闻见味儿啊！人说两口根本闻不着啥味儿。妈那鼻子，都这么大岁数了，还那么敏感。说正经的吧，老公，有件事我还没跟你说呢。说，但说无妨。老杜也要买房。他买呗，他有的是钱，愿意买买去，跟咱有啥关系？买咱家的。我天妈！哎呦，啥事儿啊这？大夫说恢复的不错，说今天再做一回治疗，这个疗程就可以结束了。那啥，谢谢你们俩哈，这段时间锦锦没少麻烦你们照顾呢。这都是小意思。哎，锦锦的手术方案怎么定的？大夫是这么说的，建议最好先不做，说这孩子太小了，然后这又刚犯过病，手术要是现在做的话，就有点太仓促了，过段时间再说吧。那就是说要出院了。那可不，你这一住都半个多月了，功课都不知道落多少了。对，孩子还是要以学习为重。对，不过平时一定要注意，千万不能再犯病了。人家小谢专门问过医生，各种剧烈的体育运动都不能参加，防止增加心脏负担。哎呀，你看你麻烦你照顾紧就挺过不去的了，你还操这心。哎呀，没啥，我也就是随口问问他。哎，人家可不是随口问问啊，人家可是真是上着心的，比照顾我都上心呢。你看您说的，您这是在批评我呢。会议强调要坚持维护好、实践好、发展好人民群众根本利益，继续实施民生工程，启动50,000平方米以上棚户区改造任务，确保有就业需求的零就业家庭在短时间内至少有一人实现就业或再就业。干完了。好，大家领会这个精神没有？领会了。多好，这体现了上级领导对咱们的关怀。棚户区改造说了半天就是说咱们这片儿，对吧？这对咱们多重要，这关乎着咱们的切身利益。还有零就业，
就是你们家没有就业的，至少给你解决一个就业，是吧？或者再就业。哎呀，我这心里头听里头确实是暖洋洋，真的，我们真得感谢上级领导对我们的关心啊，对我们的爱护。所以说，我们得加倍的努力工作啊，接下来咱们就得保养车辆啊，大家都忙去吧。啊，胖子，你俩留下，你俩留下。有事儿，哥。胖子，你妈是怎么样啊？那儿啊？哥，我妈那人你还不知道吗？典型的无组织、无纪律、无觉、无立场的人，别人说啥那就是圣旨，我说啥那就是放屁。你妈是个老年人，你是年轻人，一些旧脑筋、旧思想。你得给他更新呢，你得让他有一些新的想法啊。你想想，我们住的这是个棚户区，那上级领导的关怀怎么就体现不下来呢？棚户区改造这是多大的事儿，这是关乎着全省人民的一件大事儿啊。咱们的破房都住了多少年了，可下有新楼房住了，不敢搁这住一辈子十辈子。哥，他说对，是这样。你看我媳妇儿，还有他妈，还有街坊那些大妈大婶啥的，他们已经成立一个钉子户那个同盟会。你妈啊，你家老太太是同盟会的盟主，我一听吓一跳，这整盟主都出来了。在哪儿啊？就在报摊那儿，隔三差五就聚一起开个会讨论啥的，大家可热闹了。哎，据说这最近这人数吧，好像还不断增加。不光是咱三村公楼的人，一村二村的人也慕名而来。哎呀，看来呀，这思想工作真是难做呀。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婶儿，全是按你的意思说的，只要你带头，我们全听你的。好，你们放心。这个俗话不是说嘛，火车跑得快，全靠车头带，是吧？我呢，当个头也没啥，干部家庭嘛，得起个先锋作用，是不是？但是啊，你们得坚持立场啊，不能打退堂鼓，不能打，不能。那行，我再提醒你们啊，这个堡垒吧，都是从内部攻破的，咱们呢，心呢，得往一块想，劲儿往一块使，听没听见？现在跟我学啊，服从命令听指挥，服从命令听指挥，步调一致得胜利，步调一致得胜利。好，好。哎，婶儿，一惊一乍的干啥呀？你说这激动一叫，我说到哪儿了呢？说，啊对，咱们不达到目的，绝不后退。好，散会。哎呀，回去吧，人好好琢磨琢磨啊。哎，胖老大，哎，李婶在哪？过去了。哎，妈呀，你这张罗啥大事呢？不就为了你呀？你这两天疯哪去了啊？连个人影都见不着。我这两天这不跑几个厂子吗？我得挣点散碎，哪孝敬你啊？哎呦，你妈还有那个好命呢。看去。哎，我跟你讲，我介绍对象，你是不是都忘脑后去了？哎呦妈，您说别的事儿您为我操心吗？这我还能理解。您儿子在这方面的实力您还怀疑啊？我想找对象那不分分钟的事儿是不？真能吹，你找那个对象那都是活土匪。您这话啥意思呢？啥意思？你说你带来那几个女朋友啊，哪个不是一登门就给见面礼儿啊？是不是啊？到时候把我那点存货都给我搜刮走了。那您现在就没存货了？没了。那我看您这耳朵上的……哎，别惦记啊，这可是你姥姥给我的陪嫁。跟您开玩笑呢，妈。您看您那点格局吧。我跟您说，妈，这真金不怕火炼，这人呀、啊、就得拿钱使。我那时候不是一时被感情冲昏了头脑吗？要不您站着出手帮我试探这么一两回，那后果不堪设想嘛。这关系到我后半辈子的幸福，所以呢，您这些存货送出去一点都不冤，挺值的。拉倒吧，这是蒙我吧？哎，我看那个小文挺好，我挺喜欢的。你看，长得也好看，性格也好，你跟他见一面啊。
也不损失啥，就当成全妈妈的愿望，行不行？不行倒是行，就是我最近特别忙嘛，除了晚上白天都有活。白天都有活？那都谁呀？真的。见还是不见？您看 我要说不见，您是不是又得抽我？试试看吧。那我还敢试啊。妈，不过我这两天真的特别忙，您看这样行不行？过两天行不行？那你说定了。说定了。别蒙我。我不蒙您。那你忙去吧。那行，那我走了吧啊。嗯。还挺忙，像个干部，比干部都忙啊。收到了，收到了。哎呀，上个礼拜就收到了，啊，你放心吧。好了，我挂了啊。嗯。哎呀，钱进呢？啥事儿啊？光坐这儿不说话，啊？这不一直在接电话。哼，我跟你说啊，你要再不说，那可真没机会。我这马上出门了。其实也没啥，这不是我全年安全超里程了吗？啊，公司奖励我去旅游一次。对呀，咋的？不想去啊？想去，去不了。哎呀，我家里的情况你也知道，一文钱恨不得掰成两半花，我舍不得。你不会是想把这钱折成现吧？我就是这意思。闺女现在不用动手术，但早晚得动。钱凑够了，我这心里头踏实。嗯，千金呢？这一点我就佩服你。要说当爹，你是真够才的。哎，财务科啊，啊，我吴总，你听我说啊，前进去旅游那个钱折成现金，他一会儿去取。好了，就这样。满意了。谢谢。哎呀，大哥来了！哎，我去叫老板。哎，等等会儿，等会儿啊！他们都在吗？都在，都在。我弄点。老板，老板娘，水哈。啊，水。大哥来了！哎，快点啊！那俩菜快点啊！哥，你咋来了呢？咋没出车呀？哎呦，都比出车事儿还大。车来了。梦梦，你那啥，倒点热水来，然后拌俩凉菜。啊，我菜你算了，我不搁这儿吃，在吃吧。说完就走，说完走。哎呀，来了以后，那还有事呀、啊？我跟你说呢。是吧？啊，那你先说。是我事业不是啥大事，你找我肯定有事，你先说。哎呀，拆迁这事儿，想必你俩都知道吧？啊啊。哎呀，议论挺多的是吧？啊。有的是积极的，有的是消极的。这个老厂啊，前两天把我们叫回去开了一个会，啊，传达了一下省里和市里的这个文件精神，哎，要求我们这些党员呢，给家属做好工作，哈，响应政府的号召，积极配合拆迁工作。那没问题。这关键我俩不是党员啊。哎，对，你们不是党员，但我是啊，对吧？你们也算是党员家属吧。哦，是，那是党员家属。哎，这个配合不配合，积极不积极，关键还是要看见上头的决策的啊。这个没有问题，俺俩这都是老实人，坚决拥护党，跟着政府一条心。只要在棚户区，大部分人只要响应，俺俩没有问题。啊，你这个态度就对了。老大，这就是我的态度啊。你们不是党员，不能要求你们。事儿事儿的往前冲，啊，不拖后腿就行。那肯定不能。哥，你把心放到肚子里，俺俩肯定不拖后腿，就是害怕有人拖后腿。就是啥呢啊？我咋听说这个老太太，咋，你要当钉子户了？这个你也听说了？啊。哥，你和嫂子整天早出晚归的，可能不知道。俺老太太那报摊上啊，天天准时开会，那讨论的热火朝天的，那说的就是这拆迁的事儿。好，你们反映这个情况挺好的啊。其实呢，我这儿呢，一切尽在掌握。那都是哥能解决这问题，没有问题。静静咋样？静静，你嫂子在医院呢。
要是没有什么情况的话，这两天该出院了。那手术准备啥时候做呀？一切都得听大夫。这玩意难为了，真是的。哎，哥呀，还有就是你买房子这个事情，提我干啥呀？我给嫂子，你嫂子跟我说这事儿了。仅仅手术这个费用数目确实挺大的，看来房子还是得卖。不过具体怎么个卖法还没跟你嫂子商量。我还听说这房子得是老太太想卖。不，这你也能听说？不是，我这开饭店的嘛，这你看那些拐弯拐角啊，三教九流，经常都传话，传都传我耳朵。那应该不对吧？老太太一个想法，一般是传不出来的。哎呀，那这个想法可能漏的，反正都传到我耳朵里，不知道咋跟乖乖都听说的。哎，回头再说吧这事儿，回头我再跟你嫂子商量。木木啊，哎，那个水给我弄好了吗？要热的啊，热的。哎呦我天，还真烫手。那要是这样的话，那我就先走了啊。慢点啊。哎哥，哎，那个俺这店里有点忙，进去那点你就多照顾啊。嗯，那都不用。好，好，行。那个拆迁的事儿啊，那行行，知道了哥，不提那不捣乱啊。放心吧。啊，哎，慢走啊哥。哎，好。除了房子没别的。小谢，哎，你写什么呢？啊，这个锦锦明天不是要出院了吗？那个好多注意事项，我想给他写下来，让他回家以后照着这上面做。你对锦锦还真上心。啊，嗯，你看这么好的孩子，谁见了不喜欢呢？是啊。啊，是不是耽误您休息了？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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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能睡得着，我能休息，你放心吧，你写你的吧。我一会儿就完。啊。只是政策什么时候下来？啊，那你不用着急，嗯，陆陆续续都会下来。那就好，好嘞，好嘞。哎，钱进，哎，还有个事儿，我得先和你透个底儿。好，厂子重组即将完成，是吗？到时候会给所有的下岗职工补发部分工资。真的假的？啊，不，你等会儿，老宋啊。啊，你说这些话我都有点害怕，这回你必须跟我说实话，是真的，千真万确。哎呀，太好了，老宋。哎，你还跟我干什么？啊，对对对对，光顾着高兴，走了。哎，走了，太好了，好了。哎，真的假的呀？那能补多少啊？我算了一下，从98年咱下岗，基本工资就给停了，咱俩加在一起这么多年，怎么着？也够给锦锦做手术的，即便不够给锦锦做手术，只发一部分，那也解决了一大半了。你怎么了，丽华？
啊？我是想，咱爸在世的时候就说过，说厂里边即便是下了岗了，也不会不要咱，组织也不会忘了咱。这他受不了了。丽华，厂里怎么会不要咱呢？这笔钱真是咱救命的钱呢。我们现在啊，虽然是住在棚户区，条件是差了点，可他马上就要拆迁了，等新房子下来，咱们一准买个大的。阿姨，您放心，我也是在棚户区里长大的孩子，家庭条件只要过得去就行了，重要的还是这个人有没有上进心。小文啊，你在幼儿园跟小朋友说话的时候也是这样啊。阿姨。啊，好看又有性格。谢谢大家，这么大的冷天为我的外甥女献爱心，我在这儿代表我们全家感谢大家。下面我为大家再演唱一首。阿姨，您看什么呢？我想起来了，我还有一样东西没买啊，就在这儿。走，婶儿，婶儿，婶儿，你可真是的，你家有事儿你咋不说一声呢？国强他，国强他好好的呀。婶儿啊，国强是真不错呀，我之前对他还有点误会，你说今天听他唱的，听他说的，我这心里啊可难受了。婶儿啊，我跟你说，你这家有困难你就说，咱也不是外人，没有多还有少，是不？哎，那成，那婶儿我走了啊，有事儿你可吱声啊。阿姨，你们家是不是有什么困难，出什么事儿了？没有，没有。那他刚才怎么说国强他？国强忙着呢，你说他谁？哎，小文，干啥呢？怎么不在乎欢笑，伴着泪水，超越梦想，一起飞。你我需要珍惜面对。让生命回味这一刻。这么冷的天，这小伙在这不是为了钱，是为了他外甥女儿争取住房呢。是你的心爱心，你可是真不容易，可不是。真是真是，姑娘，你也签个字，大家都签，为了他外甥女儿也签真签啊。来，超越梦想，一起飞。你我需要珍惜面对，卸下爱心，让生命回味这一刻，让岁月铭记。钱进啊，哎，虽然医生说可以先保守治疗，但咱可不能掉以轻心啊，尤其上体育课啥的，别叫孩子参加剧烈活动啊。哎，你放心，我都记住，倒是您得赶紧好起来呀，这紧接着到你们家去学琴呢。这你就别操心了，有小谢照顾，好怪的。秦金，那个阿姨给你写的注意事项都放好了吗？放好了，回家以后一定照着做，千万别偷懒啊！放心吧，谢阿姨。哎，行了，走吧，走了，跟阿姨和大大再见。谢大伯，谢阿姨，再见。再见，晶晶。哎，我们走了哈。哎，晶晶，再见啊！回家一定注意啊，晶晶。像这谢兰挺有意思哈。阿姨给你什么了？这是个秘密。哎呀，什么秘密啊？连你妈都不告诉我。妈妈能看，爸爸不能看。弄了半天我白忙活了。白混了你，没感情了。你真帮不上忙的，锦锦的锻炼和饮食计划，你行啊？啊，那倒是。行了，收起来吧。这家谢兰整得挺上心的。那是，咱姑娘，你说谁见了谁不喜欢？那倒是。回家妈给做好吃的啊。嗯，啊，
再吃个水果吧。不吃了，阿姨。我们走了，妈啊。那对对对。舅舅，哎，妈妈好。锦锦，哎呀，我看我看。哎呀，全好了。家里来且了，这个。太好了，本来舅舅还想去接你去呢，今天有点事给耽误了，不怪舅舅吧？不怪。乖。来。这是得给你们介绍一下啊，这是国强的女朋友，叫小文啊。你好啊，对，小文，你给介绍一下啊。那我姐现在服装店当经理，我姐夫现在做物流产业。姐姐好，姐夫好。别听他瞎说，我就是一个司机开车的。阿姨，那您好好照顾身体，我们先走了，下次再来看您。啊，这就走了，给你们整点饭啊。还不吃了，姐，我们出去吃。嗯，完了，又开始了。咱们走了吗？哎，姐姐，姐姐，下次来，一定来啊。行了，行了，别不依不舍的了。哎，走了，姐啊。那啥，姐，有空来家玩啊。姐，你别去啊。丽华，快来，妈好像丢啥东西哭了。怎么了？这怎么？刚一走就开始掉泪儿，谁欺负你了？这闺女好，好，怎么好了？没给我要礼物的呀，这还真是头一个。标准也太低了，那是没到时候呢。那药也没有了，上次还是你支援妈一个耳环呢。那不也打水漂了吗？行行，咱不说这些了啊。钱进啊，那个房子不卖了。怎么不卖了？好了，妈呀，咱不提房子那事儿了，咱先提拆迁的事儿，因为拆迁的事儿跟房子价格有关系。就是你听说那个，有那么一群，不是一群，就一小撮，哎呀，天天在一起聚众啊，哎，在一起这个开黑会，说黑话呀，这家伙在一起研究怎么跟政府的拆迁的工作对着干，你知道不这个？我不知道。真有这么一帮人呢？不是一帮，就那么一小撮，一小就一桌，哎，还有半大妇女啥的，就是不读书不干报。跟你卖房子有关系啊？没关系，妈。但这房子确实不用卖了，因为锦锦现在呢也不着急做手术。你说我们把房子卖了，你让我们住哪儿啊？卖不卖随你卖，可是要卖，肯定卖你。这事儿就定了。这老太太杠杠的，这事儿就定了。你谁学谁？反正现在呢，我就是这个情况。你要是觉得我没有正经工作呢，我也没啥可说的。但是我觉得追求理想，那就是正经事。这人要是没有理想，那不就是个行尸走肉吗？那我们家人不理解我，你能理解吧？我能理解。人吧，能有自己的理想，这个当然是很重要的。但是，我们的生活里不应该只有我们自己。人的一生会有很多责任，也是摆脱不掉的。就好像你的家人，或许为他们付出，为他们担当，也能成为我们追求的一部分。我想每个人的青春都应该会有叛逆和冲动，可是人总会慢慢的成熟起来，也会慢慢的去学会努力，学会担当。到那个时候，也许我们会发现，原来理想它只是我们生活里的一部分，生活里还有很多的美好，它是值得我们去努力，值得我们去担当的。你觉得呢？哎，走，赶紧。钱进来了，来，坐，早来了是吧？啊，是，好吧，我也刚刚坐下。
这么豪华的地方找我有事儿？你瞧你说的，没事咱老哥俩就不能坐下来喝一杯咖啡了？那也是。千金，哎，你看我比你大几岁，我记得当年咱还是一块进厂的吧？什么叫当年是一块进厂？咱俩就是一块进厂。是。哎呀，当时你好啊，你多风光啊，大专生，跟我师傅那儿没学几天读，就调到厂办去了。我岳父还常说呢，说人家小杜啊，学历比你高。你没人家有文化，你就踏踏实实的给我当徒弟吧。可是重要的是，高书记还是把闺女嫁给你了呀。有利就有弊，我天天跟着师傅混，近水楼台先得月。哎，老杜，你这约我到这儿来，该不是跟我说这事儿吧？哦，是，以前的事儿咱俩就不聊了。我今天叫你来呢，是想感谢你的。感谢我？我给你拿钱，你这不弄反了？这个钱我不是给你们的，我是给锦锦的。乐多，我真的挺感动的，我谢谢你。前些日子我还为这事发愁呢，差点没卖房子，现在房子不用卖了，钱也有了。可是我听丽华说，我知道。这钱你给过丽华，丽华没要，现在你又把它给我，我要是收了，丽华还不得把我给吃了？千金，老杜，咱不说这个啊，咱们这么多年的朋友啊，这事儿就不提了。如果说我真的有困难的时候，你放心，我一定会向你开口的。好，反正钱呢就在我这儿。你们两口子什么时候要，随时上我这儿来拿。谢谢老杜。千金，我呢还有一个请求，我希望你能答应我。说，我想认锦锦做我的干女儿，你看怎么样？好事啊！哎呀，老杜，我还是得感谢你啊。只是这事儿你得问丽华，我说了不算。哎。不对呀、啊，丽华说让我问你呀、啊，她说你们家你说了算呀、啊。丽华真是这么说的吗？她就是这么说的呀。哦，老杜，你是了解我的，我这个人高姿态，啊，我就寻思把丽华推到前边，这样，男人嘛。既然我们家的底细你已经了解了，那我向你表个态，我同意。我就知道是你说了算的。来，喝咖啡。好。黑子才几年工龄啊，就能领那么多？那前进哥和嫂子工龄长，那前进大哥还是干部，那得比黑子多得多。
哎，婶儿，你咋听了一点都不高兴呢？怪不得这两口子突然变脸了，闹了半天得外财了。哎呀，我跟你说，婶儿，这不是外财，工资，给发的工资。看没看见？现在斗争形势可越来越复杂了。那咋的呢？这不厂子给大伙补发点工资，就是让大伙乐呵乐呵，好顺顺当当的拆迁呗。去，老宋那个老狐狸呀，精明着呢。不能吧？那要是那样的话，老宋直接说一句，说那个，拆迁的就给补发，不拆迁的就不发了呗。哎呀，他敢呐？那工资是工资，补发是补发，两码事儿。那婶儿，我跟你说，这段时间吧，黑子没少给我做工作。他跟我说说，让我向组织靠拢，别参加啥小团体。嗯，老宋的工作还没开始，这就想撤了。啊，没有，婶儿，我是寻思，你说那个，我觉着黑子说的吧，有点道理。你说咱们在这棚户区住了这么多年了，那好不容易有个机会换新楼，那咱们也爱咋咋地啊。这个钉子户我是当定的。不是，婶儿，其实我倒觉着，不用说了。其实可以看，我不想听了。啊，走吧。啊，那行，那婶儿我走了。还做我的工作，还不知道谁做谁的工作。